你要不要喝点水呀？喝不喝点水？喝水去。我给你倒点水去啊。来，起来喝点水啊。起来喝点水啊。喝点水啊。喝点热乎水啊。好嘞，喝点热乎水。来。那么管着水泡吗？来，喝点热水。热吗？热。热对嗓子好啊，慢慢的喝。没法改善喝的。吹一吹。你一看布啊，就看出来了，都是个花瓶，不行啊，不好喝。白水就这样，你不能老喝甜水啊。喝点白开水有多好啊！你不能一喝水就喝甜的呀。别磕的头了，老磕的头也不好受啊。我这里头也是头啊。疼啊。你说我呢？来。哎呦。好，躺下了啊。躺下了。躺着。躺着睡觉啊。睡觉啊。哎。又尿尿了吗？又尿尿了。妈妈的病好得很快，白天呢基本上看不出生病的样子，可是呢到了夜间，就是睡下以后，尤其是在10点到11点期间，就会咳嗽得很严重，而且痰很多，所以呢一直守在妈妈身边，生怕她咳痰的时候会卡着，或者出现一些意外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晚上会加重。